追实力，有钱难买我中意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随着30系列的显卡的上市很多的游戏厂家也推出了不同的游戏。那么光追的游戏是成为今年年底的一个主流。我们的库存又再一次告急目前我摆的这些卡，可能是我们全地缺的最后的一部分的卡，真的非常非常的紧缺这个显卡那么摆在你们面前的这几款卡呢，并不是我们要炫富用的只是要告诉大家，货不多了。那么也希望大家能够尽快的选购。话不多说我们还是本期推荐我们的i5-1060KF 搭配3060 钛，能够让你打开光追，畅玩夜之城。也希望你点个关注，也希望你联系我们，为你推荐更多更好的配置。谢谢大家。